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巷子王的评测频道。我最近呢总在说一个现象，就是我发现啊，去年到今年，一个个做游戏键鼠的品牌开始涉足游戏音频市场。这其中呢，效果最好的就是麦从。那么反过来，音频品牌却很少有敢涉足键鼠市场的。我看到呢就一个，刚刚进来的索尼，声音是玄学，谁也不敢说呀最好或者通吃。再加上目前耳机的3大部分，模具、发声单元、解码方案，市面上呢都有成熟的解决方案，所以啊，游戏耳机市场就变得大家都想进来分一杯羹。那么今天就有一个品牌正式入场了，谁呢 ？AKKO。爱酷 AKO 这4个字母比它的中文名字爱酷呢更被玩家熟知。这是一个在键盘圈名气很大的国产品牌，最初呢以标准配列原厂高度的类樱桃键盘起家，主打色彩美学的键帽与机械键盘的搭配，逐步拥有全套的键盘自主研发能力，为玩家提供包括轴体、键帽、壳体的键盘客制化产品与服务。近年来呢，还在 IP 联名上持续扩展，与航海王、火影忍者、三丽鸥、初音未来、诡秘之主等多个知名 IP 呢共同推出外设产品。所以啊，键盘是 AKKO 在行业站稳脚跟的第一步。从去年开始，他家正式进入了游戏电竞鼠标市场。3395的 AG One、3950的 POS01，两款鼠标模具上也很有特点，并且市场反馈也不错。这是 AKKO 的第2步。而现在第3波来了，就是今天我手中的 GH300 头戴。我们看 GH300 有2个颜色，静夜黑和皎月白。其实呢，就是黑与白机身各点缀了品牌色紫色。10月27日晚8点，全平台首发，首发价呢169元，这已经挺猛了。首发期间，在巷子王这期视频评论区呢，可以领20元的 GH300 专属抵扣券，到手价呢仅149元。更过分的，首发期间购买 GH300 产品后晒图呢，能拿到 AKKO 价值69元的900×400的大桌垫一张，简直呢太残暴了。还有谁？耳机整体外观呢，我看第一眼就发现它很像极度未知的毒刺2。耳罩外壳跟毒刺2一样，都是倾斜20度做对称设计。外壳表面呢是简约平整的，带幻彩的指示灯。内包裹和耳罩呢都是淡白皮填充快回弹的泡沫面。但 AKKO 啊在用料上更实在，头梁是类飓风的铝合金材质，确保结实不容易断裂。耳罩和麦克风都是可拆卸的，好评。耳罩上的功能键呢，塑料感确实有点强。佩戴舒适度方面，耳机最大可适应头宽27.5厘米，最大可支持头高呢14.5厘米，耳罩内长9厘米，头梁拉伸呢是有刻度感的。两个耳罩的内扣角度很大，这就使得戴起来呢，耳罩下部对腮部的贴合度高，可是上部呢对脸颊的贴合度呢留出了空间。这种设计呢，耳罩密闭性不足，被动降噪效果会差，但是呢对眼镜党呢是非常友好的。耳机重量带麦呢288克，不带麦270克左右，非常好，会让你长时间佩戴无压力。性能参数上 ，GH300 也是4模连接，2.4G 接收器有 Type-C 和 USB 转接，还有蓝牙和有线模式。现在国产新入局者的首款耳机呢，都是这种配置。喇叭是50毫米的大钕磁发声单元，麦克风是全指向带降噪的吊杆麦。解码芯片方案用的是 C-Media 华讯，这是国内啊大厂普遍使用的。好，静态参数介绍完了。咱们进入标准的测试流程，先是游戏测试，播放一段3秒钟行动中的武打歌，包括枪、雷、炮的指挥声，还有复杂的脚步声，大家感受一下 GH300 的声音定位与层次感如何？我操，穿着几套啊，他妈打一说都不是。相信我的专业素养，我不会上。再来感受一下音乐素质。GH300，你别看它没给你用什么花里胡哨材质的振膜或者是腔体结构，但这音乐一起，我就知道它的喇叭素质很高，声音很干净，人声穿透力好。重点啊是乐器的表现特别好，不浑，军鼓的张力非常好。200以内的无线游戏头戴里边算很好的音质了。接着听麦克风，背景音呢是咖啡馆嘈杂的噪音，正面呢是机械键盘的打字音。我们来听不开降噪和开降噪的对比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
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？客观来讲，GH300的麦克风和人声方面的表现呢，应该说尚可，谈不上优秀，清晰度还好，声量呢略有不足。但打开降噪后，对背景音的抑制呢是非常明显，这方面啊要赞一个。最后看驱动，整体界面一看就知道是 C-Media 的新版本的驱动内核，功能丰富度呢没问题，各种声音场景都可以切换，重要的是可以独立调节 EQ， 而且麦克风降噪功能呢可以开关。这个价位给上了驱动，还是很有诚意的。好了。喜欢用骷髅和猫作为品牌元素的酷萌科技品牌 AKKO 杀入游戏耳机市场首款力作 GH300就给大家展示到这里。这竞争力啊，在众国产卷王中也是没谁了。况且啊 ，GH300在模具的综合水平、细节的处理、喇叭素质都处于这个价位的平均水平之上。所以啊，巷子王给出的意见是绝对值得一试。OK， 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视频，向大家求一键3连，别忘点关注哦，拜拜。